Hello，大家好，欢迎观看《BioShock》的游戏。我们今天，等一下，我们今天就继续昨天的进度。昨天救一个萝莉嘛，今天再救两个，然后再回去找那个要求我帮他做事的人，委托人，应该。就这样吧，好吧，继续前进，再往这里走。昨天要守护那个萝莉，真的是好累哦，玩得好累。然后视线被模糊了。在刚开始就发生这种事情。在那边找一下资源啦。看地上一堆球哎，射不到，干嘛？干嘛？我什么都没看到，就是烧起来了。刚他们两个打起来了吗？这个会用火的，然后把东方扫了。这边可以换能力，不需要。这边往上走就是回去打听。什么事？其实有时候会怀疑这个游戏它是不是恐怖游戏，因为光吓就吓死了。酒可以喝，不需要。这边探索完。再去找那个萝莉，要跟他的 Big Daddy 对战，然后才可以继续下去。再靠近一点，月食好玩吗？刚说什么后 M？ 哦，看地图吧。看，你完了，谢谢。这里有两个吧，啊，这边有一个。
然后我拳突然不知不觉就架回来了。给我你的道具。干，吃的，不要吃的。那边应该可以烧。萝莉在那里面。然后我进来这里应该没了别的区域了。There she is, Kara. I hope that bodyguard ain't one of your long losts. 刚刚有个是你的人，在这里。哦，不用我打，他们两个就直接打起来了。谢谢炮台。并没有什么 有用的东西。然后刚有监视器，我完全没看到。给这些应该比较好打了。放个飞龙洞上来。去哪里？你去哪里？你什么时候学会跑了？先拍张照片。感觉好像还蛮轻松。然后我希望刚我炮台有事吗？一个快爆了，有一个呢，这边都修，前面这边有一个，然后后方也有一个，我觉得这个应该比较轻松啦，因为他那边有监视器。所以我把你放在这边，然后我去躲起来就好了，我躲起来就好了。Drew specialist, nearly unlimited plasma plus meat power, decrease cost plus meat, but limit weapon selection to the drill, tool and camera.哦，这个他，他说你的魔力消耗会降低很多，但是你是可以用钻头，还有骇客工具，还有相机而已。算了。
外面萝莉那个摄影机会不会帮我打吧？等一下，补一下。It's always mine.怎么声音好像怪怪的、啊？我音效好像坏了耶！然后怎么画面有时候卡下卡下？这总以为是啊，玩坏了吗我的游戏？然后我的音效有延迟，玩坏了吧？这里面可以进，里面有一个补血机，等一下，再去里面看一下。等一下。这边摄影机超多，算了，出来！爆了，干！如果没有炮台的话，要防守是很困难的。怎么到处都听到这个声音啊？然后我们没看到有人。各种漫画补品，各种狂刺。我觉得有炮台真的比较好打，因为炮台会帮忙。如果只靠自己的话，在这种空旷地方很难守。然后我记得这边有个洞口，让萝莉钻。拯救，回家去。有
物给我吗？ That's me there. I confronted Stanley. 前面是那个 Eleanor. Tell mother what he'd done. He panicked, took me away and sold me to an orphanage. I tried to fight back. I remember biting his hand, but father, he's the reason I was turned into a little sister. 他说这就是因为这男人，所以哎 Eleanor 他才会变成这个小萝莉状态，就是 little sister， 就是因为他。他所谓的他就是指我们在帮忙做事的这个男人啊，应该是。所以换句话说，其实他也不是什么好人啊。You were just a deep sea explorer with Ian Cajones, pal. The public gave it a nickname, but Ryan was sure you were a spook, so his people locked you up, erased your damn name. Goodbye, Johnny Topside. Hello, Subject Delta. 他说我只是一个海里面的一个冒险家，探险者，所以 Ryan 把我锁起来，然后除掉我原本的名字。给了我一个新的名字。When all this is over and we're divvying up Rapture's bounty, you and I'll be holding court on a private island, son. Think of it, each world power on bended knee, holding a bouquet made of money. 这边的。The girls you've saved from mother want to thank you. Check the gatherer's garden. 他说我拯救的萝莉想要感谢我，叫我去嘎镇里面逛一下。变绿色了。里面还有一个。干，完了。等一下，修理一下。前面有个炮台哦，好像，似乎，看二手在对面啊。在哪里？射屁哦！吓死我！这里面有宝箱。完了。艾莉在哪里？现在刚发生什么事情完全不知道，好现在一路走回去这边了，干，我想要开那个宝箱了，在快没钱了，想要补充一下。
This is... <笑>里面竟然还有人呢，开什么玩笑？这些怪物会不会重生也是一种麻烦啊。等一下，他们竟然在开门呢！完全没有任何武器可言。Adam is Rapture Delta, the finest minds of paradise in a single sublime mosaic. Eleanor, consider the genius you deny her with every stolen drop.看我炮台，射头一枪不死。怎么这么多人？干，挡屁，人好多、哦。然后怎么没人理这个女的？还有在跟我开玩笑吗？随便都修。这里有一个补给包。那个格子可以再小一点，无所谓。那个子可以再小一点，无所谓，再小一点，一格啦，好不好？不要一格啦，半格啦，半格好不好？你把我越送越远去了，搞毛我！走开！等一下，在哪里？楼上吗？走开！谢谢，走开。没时间理你们了，迷路了，不会走。补个血。我到底要为了宝箱消耗多少时间啊？
就去一个宝箱，太自大了吧。为了不再浪费时间，然后现在要去找最后一个萝莉。 What the heck? What the heck? 捡呢、啊、诶满了，本来如此。那个宝箱里面 也给了我自动骇客的子弹。未来怪物，被烧的时候，他们会扑进水里面的、哦。至少还有点脑嘛。有没有听到有声音啊？这里哦 ，Hello。谢谢你的礼物。Interrupt helper getting interrupted while gathering tower to get a move on。 把我点点发的东西什么意思啊？不就收集哦，收集更快哦，收集更多，收集更快，好吧。Waiting expert然后这边可以买，升级一下。我需要更多的血，更多的魔力。我觉得鸽子比较重要哎，因为里面有鸽子，也不能放更多的能力。按错了。Longer. Charge up and put them on ice. Warning, colds are catching. 好像变强了，好像变强了。有蚊子。这个应该放一下，还有七十颗，只有六个。放一下，还有25块。More first aid, get more help. First aid. 香。萝莉在里面，然后这边去哪里啊？这边是我一开始来的地方吧。
然后我一开始从这边进来，这边他不开嘛，现在可以开了。原来一开始他不让你遇见萝莉了，等一下。All right, there's one. 怎么会有两个啊？ Grab the sister. 怎么有两个啊？欸，有两个欸，不在开玩笑的，大概有一个是要出去了吧，所以我等一个出去之后，我再解决另外一个。干，耶，谢谢。绝了，没事没事。有炮台吗？有炮台让我害走几个。是啊是啊，不会靠近你的。应该就这样吧。太快，直接把萝莉捡起来了。然后对面那个 Daddy 他竟然看戏而已，就跑了。好吧，算是这样吧，应该还可以说得下去。至少对打 Daddy 比防守萝莉这简单吧。哎，哎。他刚攻击我一下就自己倒下来了耶。Adam, Daddy, here. 那边附近有补血机、补血平台。She doesn't like you. Come on, I love you. 哎，你又什么时候跑上来的？有人哦，在。果然放了那个能力，感觉上好像不感觉啦，是真的不一样了。他萝莉他收集速度真的变得超快，所以你需要防守的时间也变短，真的变超短。我的炮台死光了，外面这边又多一个，这边这个很难守吧。来后面这边这个好了。这边要出去。这边这个应该比较难守哦。
因为太大了的地方。那些 NPC 在远方攻击都超准，然后我射不准，太烂了，我太嫩了，新手。手机完了耶，真的变超快的啦，超有用啊！那个买对了，太有用了。然后底下有 Big Sister 过来嘛 ？Big Sister 过来的话，第一型要选对，然后最好有炮台之类的。如果要炮台，我记得要走回来。走回来这里才有炮台，这边的地形比较好。如果这样的时候一路把萝莉送回来这里，然后再进来这里打。所以现在要往这里走，往这里走，然后直直走，再往下走。再往下走嘛，下到这里嘛，哎不对，进多一扇门了，是这里吗？这里，点餐。Through Adam, Eleanor will become the daughter of the people, a true utopian, brilliant beyond. 在这个 Sophia Lam。在 ，but utterly selfless。在跟我说他计划。You and I will seem as dogs, circling and snarling amid the afterbirth。先把它放进去，然后我现在身上的子弹弹量也比较少，所以要赶快冲进里面去。With me gone, Father, Stanley just let Mother's followers turn into animals. When word came that she was returning, he knew they would blame him. So he found a way to silence them all. And now he's trying to cover it up. 啊，他果然做了一些事情了，所以他需要Now all that old dirt stays on the ground, and Lamb will be none the wiser. Hey, come on back. I've unlocked the train for you. But remember, if Lamb catches you, Mum's the word. 所以有吗 ？Big Sister. Delta, our conflict of interest seems to be upsetting Eleanor. For her sake, I have made it clear to these men.That you are not to suffer. I accept full responsibility for any anger you may experience before you die. 虽然没有被射，但是小怪冲进来了。Doc Lamb's turning up the heat, Chief. Head on back to the train station. Let's hit the trail. 果然被劫车来了。Prepare yourself. Okay. 来了。在背后突然冒出来。见到自己人了，
It is to restore your health. After gathering Adam, 就是他收集 Adam 之后会帮我回去。他可以拍吗？不可以。可以。你要死了，要死了！哎，同归于尽，嘿。刚刚他很莫名其妙的，我的治疗平台就爆了，然后我没有手段可以回血，不然的话我可以活着。这些小兵。因为现在我要离开了嘛，所以那个博士 Lam Sophia 就进行了重攻击。好烦哦，这小兵我希望可以赶快死。现在身上没补包了，我只可以让他们打，给他们乱打。你看，死得好莫名其妙哦。我想回去捡贝斯特的尸体，可是复活点又太远，死一死吧。啊，继续啊，继续啊。检视比较重要。干，够了，受够了。再往一路走来这边，路上有补血机，不捡了啦，干。不知道怎样，
对啊。我刚好像有一个可以附身的东西耶，怎么一回事啊？Use first aid kit， 我懂。你以为我不想吗？你送我一个啊，好不好？Subject Delta, I have known for years of Stanley's betrayal here, and had forgiven him. But in compromising Eleanor now, he seals his fate. You see, it was Stanley who turned him into Ryan. 他知道刚刚那男人已经背叛了。He is responsible for what you have become. The security booth is open now. You may have your revenge.然后他帮我打开这扇门，我可以进去杀了这男人呢。Sweet Jesus, Lamb, no! And she just let me hang myself out the. Oh God! No! Come on, pal. The train's ready. Just let me live. 如果我没翻译错的话，这个就是因为这个男人他。就是因为这男人，他才会让我的，不是他才会让Eleanor变成萝莉嘛，那个状态。然后现在 Sophia Lam 他是知道这事实了，然后他才知道这个人背叛了，所以他放门进来。Mother's not lying this time, Father. He really did it to both of us.总之就是因为他才有现在这种状况出现啊，所以我现在可以决定处决他还是放过他。然后刚刚Eleanor 透过脑袋告诉我，这是事实。我可以不用拍照，不可以。这个新武器我都完全没用过哎。其实我用魔法烧他就死了吧。他是一个人类耶。这是为了Eleanor。好的，21块，谢谢。离开路，又要去新的区域。过到新区又要跟那边的，过去到新区要跟那边的负责人交流。我记得之前也是有一个女的，可以选择放过她或者是杀了她，然后那时候选择放过她。我这次这个因为。是他的错，所以Eleanor 才会受苦，所以我要帮Eleanor 报仇，就是这样而已。这是新的地方了，好大哦这里。This is it, Chief. End of the line.If I'm right, Eleanor's mama's using Adam to force all Rapture's minds and memories into the poor girl. Lamb reckons it'll make that child a saint. Now, Eleanor's in a deep, dark place beneath Fontaine headquarters, and to keep you alive, we need to sneak in and find her. 现在我们要偷偷的溜进去，然后找到 Eleanor。所以，换句话说，这个应该是最后一关喽。
下是最一关的话呢，等一下看一下玩多久，50分钟了嘛。这边有三个萝莉，好吧，这个我下次再玩好了。今天我们就先玩这边吧，这个应该是最后一关了吧？刚刚那个男性是这么说，我再只要一路杀进去，然后救 Eleanor 出来，然后再回家。至于那博士 Sophia Lam 怎样，我是不知道啦，但是剧情应该会有选项吧，到时再说啦。今天我们就先玩这边吧，我下一次再继续，所以我们下次再见。